视频开始之前，先和大家分享一个小道消息。据网友爆料，周深十一月还有一场大型活动，很可能是十一月十九日的广州草莓音乐节。大家吃瓜不信瓜，静等官宣吧。但是可以先练习一下手速，别到时候又抢不到票。哈哈，复习周深太湖湾音乐节时，突然发现浮游真的很大很大，而且很是贴合周深。说他贴合周深，是因为他的歌词《传奇》太遥远，凉夜已来临，我们的歌谣。 回想在远方，不正是周深吗？传奇已经慢慢远去，周深已经到来，他的歌声早已回响在这个时代这片天空。流畅世间，是心永不灭，成为大气磅礴的时代之声。周深的现场好像总比录音室版本要更好听一些。这首《浮游》比之录音室版本有着更浓烈的情绪，有着因现场的自由发挥，更有着仿若从无垠宇宙唱到泪落至尘埃情感。本是古装仙侠剧主题曲，但若抛却歌曲背景，仅就歌词而言。 其实很大，比如这次音乐节演唱时，副歌部分的情绪爆发，就有一种人类战歌的感觉，高到甚至想，如果重新编曲，完全可以抛却情爱的桎梏，向人世靠近，渺小也伟大。最后的箴言，流畅世间是心永不灭，这是人类的宿命，更是人类的伟大和勇气，是不是和人世的主旨有着异曲同工之妙？当然，只是外行之言，大家觉得呢？最后记住开头的小道消息，不要错过哦。